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咧都要講下佢，我自己覺得可以改善嘅地方啦。咁其一就係咧個人，即係有時咧可能個 set up 上面出現問題，佢唔係做緊一個 Dolby Atmos 嘅解碼，你其實係唔知嘅。唯一咧就係要等嗰個信號入咗支三巴嘅時候跳出嚟話俾你知，究竟係一個 Dolby Surround 嘅效果啊，定係用緊真係解緊一個 Dolby Atmos 嘅解碼咧？你只係一個等字，你係唔可以自己手動咁樣撳出嚟去知嘅。咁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可以加翻落去嘅地方。咁其次咧就係呢一支三巴真係實實在在就係一支咧愛嚟玩 Dolby Atmos 嘅三巴嘅啫。咁咧佢就冇 DTS 嘅解碼嘅。如果你要睇 DTS 嘅片咧，就只可以行一個 PCM 解咗之後再擺落去做一個模擬嘅 surround 啦。另外就係而家好多三巴好多 fans 嘅功能，例如一啲音效嘅串流啊，甚至係embed 咗一啲串流音樂平台裏邊可以播歌呢一啲咧，佢都冇嘅。咁但係咧個價錢始終都只係1,2000蚊嘅產品，但係咧佢的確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咧非常之唔得，因為咧。科機度揾幾部戲咧，咁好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呢一時候咧，而家咧我哋分為嘅，同埋佢都係單元，即係後面飛埋嚟嘅多單元可以做。咁但係咧係咧人聲你就會覺得清楚咗。啊，咁究竟有啲咩焦點歌？一伸手罚款5万欧元，却撬动了整个 F1 世界冠军的归属。这绝对是 F1 史上最炸裂、最具性价比的神奇操作，也是2021年那场史诗对决中足以改写历史的神之一手。2021巴西特赛，当时的争冠形势，赛车性能占优的圣保罗赛道，哈密尔顿之后发出惊人速度，并要维斯塔潘拿下排位。当位，梅赛德斯直线速度堪称恐怖，让红牛阵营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。霍纳在进坡前故作镇定的在看，听起来却更像是咬牙切齿的狂敲侧击。然而真正的好戏，从赛车回到车检区的那一刻才刚刚开始。维斯塔潘检查完自己的红牛赛车后，径直走向了汉密尔顿的W12赛车。他先是端详了一下，然后在全世界的镜头下，他伸出手，结结实实地摸了一把赛车尾翼。
如果圆盘在任何一个位置能直接穿过，那就意味着开口过大，属于严重违规。红牛方面其实早有怀疑，据称他们的技术总监在排位赛前1小时就已经向 FIA 表达了对梅奔尾翼的担忧。维斯塔潘这一摸，更是把事情彻底摆上了台面。果不其然，在官方的严格检查下，汉密尔顿赛车的 DRS 尾翼被发现存在违规。当尾翼打开时，其缝隙宽度超过了85公里的上限，这意味着他在整个排位赛中一直利用着这个非法的优势在偷速度，这也就解释了他的直线速度为什么那么惊人。最终的判决是汉密尔顿排位赛重新作废，他从原本的杆位发车被直接罚到了队尾。维斯塔潘这5万欧元瞬间从一个笑话变成了一次对争冠对手的致命打击。当然，梅赛德斯也并非哑巴吃黄连，他们立刻反驳说，在我们的尾翼被检查之前，被我们的直接竞争对手说摸过，这让整个事件变得复杂。但规则就是规则，维斯塔潘触碰车辆违规，梅赛德斯的尾翼超标也违规，最终两边各挨一杆，一个罚钱，一个罚成绩。被红视这为眼中钉，不应该顶在一起啊！这个公鸡拍起来好好听，快点记下来。这只公鸡女主可是宝贝的很，简直就是女子另一半。看过未婚和未婚妻的生辰八字后，大师指着女主说她有问题。幸好我给这大狗啊，好狗女主千万不能在弟弟的婚礼上出现，否则这种事一定会在如此伤心的地方。也心生了谈恋爱的念头，既然没合适的目标，还是让她当男朋友吧。心如看穿了女主心思，给女主开了张美照当头像，帮她注册了交友软件账号。啊，不要啦！哪有啊？心如还给女主起了洋名莎莉，并把年龄改小了好几岁，交给女主，喜欢就摁个爱心，不喜欢就点封锁。这大侄子也太有经验了吧！见过很多网友嘛，还好，有没有做什么不该做的事啊？你月经正常吗？你月经才不正常，又是我妈，管那么多。反正我也没有要当你妈了。有了这个软件，女主又多了个解闷的方式，没事时就看个帅哥，按几个爱心，生活又多了个乐趣。这天，女主收到了一个爱心，对方是个超市的法国小哥，名叫马丁，资料里的照片一张比一张有型。女主默默回了个爱心。软件显示两人配对成功。这次到了饭点，刷手机的人又多了一个。马丁发了句英文，他也是大人的女主相关问题。第三人今天好不好？外遇怎么样？叫我妈了吧？我小伙发来一幅画，说自己跟马丁在巴黎开有间画廊。女主回复他，自己住在台湾，在台湾有间鸡舍。一来二去，两
活在不同世界的人通过翻译软件聊得不亦乐乎。女主将其的生活习性告诉马丁，马丁将历史上著名画家介绍给女主，女主也附庸风雅地买了个画框，画在自己房间。见马丁说这是自己画的，女主不禁慌开始打扮了起来，然后又去报了英语班，和一批书记辈的人学起了英语。反正网上聊天也见不到面，为了让马丁喜欢自己，女主一直还说自己平时就喜欢画画。马丁回复 I like you and everything you like. 哎呀妈，这可真会撩！这时姑姑来了，她拿出大猪油球在女主房间一顿布置，最后还拿掉了女主的画框。女主十火将画挂在了鸡舍前的树上。这天，马丁终于 hold 不住，提出让女主来巴黎和他一起生活，还发了一张画廊里他最喜欢的画。This painting shows human desires. Sally, I would like to tell you, I only desire you. Would you marry me? 一番甜言蜜语，撩得女主老路乱撞。女主是真动心了，立马跑去旅行社询问去巴黎旅游的事儿。没过2天，马丁又发来了裸照。On my body? 女主将这张照片放大100倍，反复看了108遍，然后换上棕色的内衣，将私密照发给马丁观赏。You turn me on. I want to buy a plane ticket to see you immediately. 这天，两人撩骚时，夫妇又来了，还带来了一堆大爷的照片，告诉女主可以任君选择。女主当然是一个都瞧不上，有双开门大冰箱，谁还要这些老帮的？姑姑得知后，马上指出女主受骗了。看心如回来了，姑姑一溜烟跑了。这番话深深地刺痛了心如，眼泪情不自禁地涌出。那姑姑马上把女主跟外国朋友的事说给别人听。你知道马龙只要开拍馆了，但是马龙在视频上还记得一个历史的呀。How much Amy Foxy？很快，麦基的妻子也知道了此事。呢件都錯開嘅喎，咁你都點解呢又輝喎？或者是你嗰陣時爸爸冇人請很快，马丁又提出和女主一起巴黎买房，问女主能不能预付一些头期款。女主心里也警觉起来，弟弟本人也提醒女主，现在这种骗子太多了，让女主别上当。女主自然是不爱听，和老公大吵了一架，然后见马丁发出了灵魂拷问：“你是骗子吗？”对方当然说不是，为女主不信任自己也感到心塞。女主毫不自信安慰，拼命冲进鸡舍去救鸡，结果鸡舍突然塌了。第2天，鸡鸡们死了一堆，女主伤心的无以复加，却惊喜的发现那头大公鸡居然还活蹦乱跳的跑着。女主紧紧抱住了它，对弟弟说：“弟弟点了点头。女主给马丁发了个消息，告诉他自己要去巴黎找他，但对方一直显示离线。女主顾不得那么多了，到银行取了30万现金，准备前往巴黎。侄女心如再次提醒女主，那100%是个骗子，他不过是拿个帅哥的照片来骗你，你也不过是看他帅才跟他聊天的，你俩谁都不爱谁。女主又不爱听了。说完，马上觉得输赢了，回过头去道歉，但心如的心还是被伤到了，叼着泪回了屋。女主报了个旅游团，做了个美美的发型，将心如托付给弟弟后来到了机场。导游小哥很负责，不断提醒女主注意行李安全。乘坐10多小时飞机后，顺利抵达了巴黎。接着法国小哥一个比一个帅，女主刚到巴黎就收到了一大堆爱心。有个45岁大叔用中文和菲律宾说他2年前去过台湾，以心有所指的女主没鸟他。这次的行程很紧张，每天都安排得满满的。女主联系马丁，说已经带了钱想当面给他，对方是当然没有回复。马丁这是生气了吗？终于到了回复的前一天，从他的满月前告诉女主，他28岁结婚，35岁离婚，到现在不知道交了多少男朋友。这些年突然发现自己一个人反而更自在。你知道你心里有事，可是有些答案你要自己去找找看的。
话令女主重新燃起了勇气。第二天早晨的时候，女主没有随团回台湾，她拜托美玉姐给自己租了间民宿，房东是个法国帅小伙，她也怎么了？昨天修完那个喇叭之后啊，是怎么了？发现麦克风收音好像也坏了。啊，麦克风收音？对啊，因为我发现，因为我会录影，然后就是类似像麦克风声音，麦克风声音，麦克风声音，没声音。然后但是它的那个 line 开扩音的时候，它又有声。麦克风收音的应该是对啊，对啊，它有上线。姐姐，维修你好。什么意思？外框几代 ？Pixel 9。要现场看什么状况？你是怎样撞到、敲到？晃动哦。你住附近吗？可以方便来现场看一下吗？你是雷声吗？对啊，我看一下是什么状况。好，谢谢。空气的声音，我会听到呼，但是你跟他就是讲话，他完全都没有人。要不要拆开来看一下？坐一下吧。